无染之心是万雀的母源，也是大地之母，更是一切生命的源头。希望我们这次到龙安可以顺利打听到万雀的秘密。张牧，我想你是为无染之心而来的吧？你怎么知道？你是故人张骞的后代，我知道会有这一天。我一生的使命就是要帮阿西找到万雀。只要有本女侠在，万事 OK。哎呀，马况最近出炉的好霸母。你会说话？这公园是你的专利呢。如你所知，奇人之术确实源自于我的无染。这是我的塞纳坦，他也是利用万雀作为动力。他们是西域一带恶名昭彰的罗布族人，能驱使沙皇回兵作为。族长，请王准许安罗茄领500精锐，主动出击罗布。出兵罗布，一来可以为西域子民除去祸害，二来也可以取得万雀的母源。无染之心不属于任何人，敢得罪本女侠，你们死定了！哼，不自量力！多岛大会第一场比赛，我阿雄就要开始喽！我可是劫富济贫的侠盗，三必死啊！我来献祭你！原来是个小鬼，你才是小鬼！抓紧喽！被拿走的话，这里就够了。童儿，你还记得爹是为了什么而死的吗？把你翻过来也要找到他们。没力量的人连拥有的权利都没有。阿西，上！把无染之心交出来！